嘿嘿，小编今天来到非常轻松的行程，也不能说轻松啦，应该说，这一条路线对于很多有在爬山的人来说的话，会觉得算轻松。那如果你本身是没有运动习惯的，来这边会觉得稍微吃力一些。那今天我们走到这个位置呢，就是大尖山的登山步道，它位在云林。那刚刚一路走来，都是看到茶园，然后因为我现在正要去追皮小编，所以趁他在慢慢走的时候，先做开机，跟大家打声招呼。对，今天是2021年的第一天，然后先跟大家说新年快乐。然后我们即将看到我们的皮小编喽，在3秒，3、2、1 ，Action！ 要趁我就是在休息的时候看到狼狈的我。其实也不能说狼狈啦，因为平常皮小编本人就是在山下习惯了，所以可能会觉得山上有点累。对，但是应该是说这个步道是算是轻松的，只是因为我对阶梯就很没有办法，就很快就消耗了我的体力。对，不然其实斜坡我是可以慢慢走的。对啊。我们今天呢，就是带大家来到云林古坑这个美好的地方。那说到云林古坑，皮小编，你知道这边有产什么吗？咖啡，还有茶园在旁边呐。没错，傻眼。还有一个好烂的题目哦。还有还有什么？桂竹笋啊！刚刚我们不是走在路上说还要吃吗？我不知道桂竹笋可不可以吃可以吗？桂竹笋可以啊，就是那种1盘100、150的那一种啊，圆圆的、大大的，有时候口感很嫩。我不知道。唉，真的是有过薄弱的。对，今天新年第一天，2021，带大家到山上走走。那其实今天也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新年新希望，大家想看吗？也不是想看吗？想听吗？那如果想听的话，先皮小编咯。大家没有说想听啊？我说想听啊。对，好。第一个愿望呢，就是说，因为我们做这个17 Jump 嘛，然后主要是登山，但是其实老实说，就是因为我现在目前就是有工作，然后算是做这个形态算是兼职。那为什么兼职？也老实说，就是说，其实部落客或者是网美也没有想说像大家想的那么好当。那尤其是我们又是男生，所以就是颜值略逊一筹。对，所以其实是没有正妹人气累积的这么快。所以其实要说要马上的全职，其实是有一点困难的。那目前的话，就是只有蛙小编就是在当向导这样子。那我自己还是有工作。只是说，如果以后不管是说要带给大家更多的东西也好，或者是说训练体能也好，如果我卡着工作的时候，的确是有点困难，但是又碍于就是生活的费用，对，所以我会希望说，其实今年就是2021年会有个突破。那当然很希望说可以全职的，就是做这个部落客或者是自己喜欢做的事情，然后可以带给大家更多不同的视野。对，我觉得这是不是只有今年啦，其实一直以来的愿望，每年都差不多吧。对，那只是说因为2020年，老实说，其实就是说我们的进步还算是还蛮多的，因为我们换了自家站之后，其实我们的人气算是就是一直的蛮上升的，而且又加上说今年嘛，就疫情的关系，大家就是比较盛行国内旅游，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是我们的机会，就是说当然就是疫情大家都会有一些不好的时候，包括就是工作可能严重也影响到，可是当然就是说以登山来讲，其实大家是反而注重这一块户外活动，所以我也希望说尽快趁这时候把我们的17 Jump 做起来，然后把台湾更多更美好的角落一起分享给大家。对，那换蛙小编了。好，换我了，因为刚好啦，我们刚好从那个比较好的平坡走到准备要走楼梯了，就是皮小编罩门的位置了。对，我们要去了大尖山，真的皮小编要傻眼了。我先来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步道，
待会从这边上去，然后上去的话，因为它全部都是阶梯，所以对于平常如果没在运动的人的话，脚力会相当吃力。对，不过没关系，我们让皮小编慢慢在这此处呢，用一个不一样的心情，准备迎接他未来的挑战。那接下来就换皮小编，像浪花小编讲错了，浪花小编讲一下就是自己的新年新希望好了。对，不过在讲新年新希望以前呢，其实有一些比较内心的事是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大家知道说我们可能以前工作啊朝9晚5或是什么，那它是一个稳定。先不考虑说公司它到底是不是真的很稳定持续发展，不过对于很多人来说的话，他不用自己创业当老板，或是说自己可能也不会有特别什么样的责任要担的时候，其实是相对稳定的。那蛙小编本人呢，本身脱离这样的一个自己工作，应该说脱离一般公司的体系已经蛮久了，大概2年多，快3年。那这样的一个3年的时间啦，会让我觉得说，虽然少了悠闲，因为以前蛙小编平常朝9晚5的工作其实相对轻松，因为已经做得很熟悉了，所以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困难或挑战。那3不5时还可以跟朋友相聚，或是说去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啊。对，可是后来变成自由工作者，不管是在塔罗也好，然后居家整理收纳也好，或者是在带团也好，虽然陆陆续续都有一些case 或是案子，那收入到今年为止，我自己觉得算是非常稳定，所以我会觉得说，从自由工作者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来说的话，是多了很多挑战，然后也多了很多挫折，然后可是呢，却也多了很多机会。那这些机会是我自己在一般正式公司的体制之下比较难能够去有所体会的，所以我希望啦，我今年的新年新计划是说，能够把自己目前在做的事情品牌特色能够做出来，然后能够更分享自己对于30的一些喜好或是一些心情，那也希望能够将更多好的东西分享给大家，不管是透过塔罗咨询也好，或是透过居家整理收纳也好，那甚至在带团的过程当中，都希望自己做的事情能够对于社会是有所意义的。那希望能够把这个品牌做出来。对，哇，边走路边拍，真的有点喘。我都觉得那些 YouTuber 实在太厉害了。不过说老实话 ，YouTube 对小蛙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尝鲜或尝试。那希望未来有更多作品可以分享给大家，我们就继续往大尖山前进喽 ，Go！